Yo， 各位观众 ，Welcome back， 欢迎回来。哇，我相信80%的人都猜到今天要讲什么了，那我还要讲吗？废话，哪次不讲啊？各位没有错啦。特斯拉昨天公布第一季的财报，结果呢很好吗？很糟吗？股价反应是不错，但这代表财报真的内容很好吗？不知道哦，因为价值投资者呢，我们不太会看 price action 的，我们会看公司的 fundamentals 它的基本面啊。所以特斯拉第一季表现到底好不好？特斯拉的财报公布之后呢，它还值得投资吗？这些问题都在今天回答你哦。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收看这个频道的话呢，欢迎你啊。那这边主要分享的是美股价值投资相关的东西，就是教你怎么用好价格买进好公司。那我是频道的主持人尼克 ，and today we ain't got no time to waste， 所以我们就赶快进入今天的内容吧 ，Let's go。Alright, guys， 今天比较特别哦。现在你们看的是 Uber 这家公司的盘后的走势哦。昨天的盘后是跌了 1.1 个百分点。通常如果是涨跌幅在盘后大于1个百分点的话，我们就认为说它是有消息在作祟的。要不然通常在盘后呢，股价是不会有太明显的这个波动的。所以应该你这个跌应该跟特斯拉分不开关系吧？是不是这样呢？我们来看看吧。来 ，Tesla's Q1 disaster quarter or not？OK， 所以你可以看到非常多的报道来说特斯拉第一季是不是很糟糕啊？不管多糟糕它股价反应是怎么样的？股价反应呢是这样，盘后呢大涨12个百分点哦。今天开盘不知道会涨到哪哦，但是呢目前是已经涨了12个百分点了。为什么会这么乐观？通常不是 Elon Musk 讲话之后呢，特斯拉股价就应该暴跌吗？为什么会呈现这样子的一个反应呢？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财报表现真的是超出预期呢？Hell no， 特斯拉 non-GAAP EPS 0.45啊，是比预期少 0.05。那 revenue 是 21.3 billion。这个是比预期少了将近1 billion 哦。Alright， 所以不管是 revenue 还是 EPS 呢，都是低于市场预期还不少的。那到底为什么投资者到底在嗨什么呢？我们直接到他们的这个财报去找答案吧。来吧，各位，我这边重点都画好，我直接带你们的一个一个来看。来吧，首先汽车业务的营收呢是衰退了13个百分点，那能源的部分是成长了7个百分点，那 service and other 的营收呢是成长了25个百分点。So overall total revenue 呢是衰退了9个百分点，这是比预期衰退来的更多的哦。So it's not good right here. Gross profit 这一季是衰退了18个百分点，所以一个好消息啦，是它环比的衰退并没有很明显。因为它在2023年第四季的时候是 17.6% 的 gross margin， 然后这一季是 17.4%，所以这可能对投资者而言呢，是比想象中来的更好的一组数据。但是我们往下看operating income， 这个是我认为衡量公司的 profitability 最重要的一个指标，因为 net income 或是什么 EPS 可能会受到 interest 或是受到 tax 的一个影响。那 operating income 就是你衡量公司核心业务到底有没有赚钱我觉得最重要的东西那这一季是衰退了56个百分点 ，so it's pretty bad。那环比呢也是从8.2% 掉到 5.5%，so in terms of profitability， 我认为这一季表现是超级糟糕的然后我们接着看 EBITDA margin， 这边就没有那么糟糕了因为它是环比呢是成长了从 15.7% 呢到 15.9%， 这是 EBITDA margin。但是 year over year 还是衰退了21个百分点Alright， 所以这个 again profitability 这一季表现没有那么好。但是你说有到本来分析师讲的那样亏钱吗？也还没有啦你看它的这个non-GAAP 的 EPS 呢是 0.45， 是同比衰退了47个百分点。那比较触目惊心的数字是这一组Alright， 这个是 free cash flow， 各位 free cash flow 这一季是负的 2.5 billion， 相较于上一个季度的正2 billion 呢有明显的这个 contrast 明显的不同所以说yep it's pretty bad。然后如果你看到他的手上的现金的话呢，是还有26 billion 所以他是可以让他这样挥霍的，只是你会很大程度影响你的估值毕竟一家公司你还是需要做 DCF 如果你把这个东西考量进去的话呢，它近12个月的 free cash flow 是非常难看的。Alright， 所以 yeah that is pretty bad。那就算是特斯拉手上有26 billion 的现金，也不能够让你每一个季度这样去挥霍。Alright， 所以我们 free cash flow 未来呢要很严密的来继续帮他做监控。这一季是非常可怕的就烧了 2.5 billion。那所以目前为止呢感觉非常糟糕我们继续往下看有一个亮点来了 OK，
profitability 这一边呢，即便这一季表现不好，但它这边有个亮点啊，是一个这个 positive 的 impact， 是 higher FSD revenue recognition year over year due to release of auto park feature in North America。所以第一次啊 ，FSD 对它的盈利呢是有所贡献的，在它的财报上呈现的这样因为它是说他们近期推出的这个自动停车的这个功能在北美所以它可以认证了更多的这个 revenue， 所以第一次可以看到 FSD 对它的这个盈利有所贡献所以 it's a plus right here。那我们继续往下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重要东西要跟大家 update 呢？这个之前看过了嘛因为它的这个 production 跟 deliveries 我有先帮大家做更新了，在几个礼拜之前 production 衰退了2个百分点，那 delivery 是衰退了9个百分点，那这个是能源的部署是 year over year只成长了4个百分点所以这部分可能也要继续看就是说它这个成长呢当然了，因为它在去年同期这一季也是猛爆性成长的一个季度 ，OK， 所以只有4个百分点的成长呢，也不算是一个太糟的成绩单，反正我们就继续往下看呗，好吧？那往下看的亮点第二个来，这也是这一次财报的重点之一，我们看一下这句话。Since the launch of FSD V12 or V earlier this year, it has become clear that this architecture long pursued by Tesla is the right solution for scalable autonomy. Alright, 所以这个字非常重要，就是他们认为现在已经很明朗了，他们采取的这个端到端 end to end 训练的这个模型呢是对的，你反而不是用什么雷达，然后让你的整个造价，你看我这边有这个浅浅的符号，就是说他们认为这件事情是对的原因，是因为他们可以用比较低的成本来让自驾实现。大概是这样，所以他们这个是给市场一个强心针就是你这个研究的方向到底是不是对的呢？那因为他们也推出了这个 30-day free trial所以说不管是用户的量还是你路上收集的数据都有很明显这个斜率的上升这也是我们在上一次的财报的时候跟大家讲的，有没有机会看到它这个训练 FSD 模型的里程数有斜率的提升呢？那其实有的，你看这边是一个斜率的提升，然后这一次推出这个 30-day free trial 之后又有明显的一个提升Alright， 所以这是一个 good sign， 就是他们有 collect more data。Alright， 那这是自驾系统的部分。那我们接着看到另外一个财报上非常重要的点这是他们的 outlook 的这个区域应该I don't know 第10页吧第10页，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看一下。对，第10页这边我念一下给大家听，好吧 ？So these new vehicles New vehicles 就是说这个要比较便宜的这个车型我们看一下 including more affordable models， 就是他们讲很久了嘛，之前什么这个 Reuters 说被取消那个车型Elon Musk 跟大家说那是假消息那现在确定是假消息，因为他在财报里面呢正式跟大家公布了 including more affordable models will utilize aspects of the new generation platform as well as aspects of our current platforms and will be able to be produced on the same manufacturing lines as our current vehicle lineup。 这是这次财报重点中的重点，就是说它这个新的车型会不会生产？会生产，会用什么生产？用它新的 platform 加上什么？加上它现在的生产线，所以它会用它现在的生产线直接来生产它比较便宜的车型。那这是投资者目前想看到，因为这可以加速什么？我们来看到这个财报的解释，他说 This update may result in achieving less cost reduction, but enables us to prudently grow our vehicle volumes， 对不对？坏处啦，是它压低成本，可能没有办法压低那么多，因为他之前跟大家讲过了，我们这个 new generation 的这个 platform 可以降低成本 50% cost down， 但是我现在用现在的生产线直接生产这个新的车型呢，可能没有办法降那么多的这个 cost但是它却可以让我更快速的来生产，也可以更快速的推出我新的车型。Alright， 所以就是有好有坏。那至少现在投资者呢是对这则消息呢感到明确，而且是乐观的。Alright， 所以大概是这样。那最后一个要跟大家 update 的是它的这个 inventory。在 inventory 之前还是给大家先看两个东西就是它图像的部分呢，这次有比较明确的更新第一个是 Cathy 魏小姐呢，她讲的。他说他投资 Tesla， 然后会什么2000块目标价，K 笑这个目标价是因为Tesla 不是我刚怎么那个中文跟英文在一起了特斯拉呢，它所有的科技，包括 FSD， 包括造车，包括机器人
包括 AI， 包括它的晶片，所有的科技是有办法融为一体的，融会贯通，然后变成一个很夸张的事业体的。那它这个图像化就给你看了因为你这个 FSD 可能可以这个 AI 可以拿来训练它的机器人，然后你这个 Energy 的这个模型呢，可以拿来帮助你的电池什么哇哥的反正这个东西是可以互相的这个融会贯通的啦。所以他把这个东西图像化。然后第二个亮点是这个 ，alright， 就是他把轿车就是这个 Robot Taxi 可能以后轿车的界面长怎样呢？给你看了 ，alright， 所以这也是第一次特斯拉推出了这个东西 ，alright， 那最后是 inventory 的部分，就是你的这个库存啊，有没有好转呢 ？And unfortunately no， 这一季的库存呢来到了16 billion。Alright， 那这是同比的成长还是环比的成长 ？Alright， 所以它的库存呢是继续变多当中的。Alright， 所以这次财报呢的一些亮点跟大家更新完了。那它的conference call 就是它的这个会议里面呢有没有讲出什么东西呢？因为重点不是这份财报，重点是 Elon Musk 你有没有开始乱讲话？因为每次特斯拉财报一公布就跌，是因为这个 Elon Musk 会乱讲话嘛。这一次反而没有他给大家的感觉是比较有自信的而且没有乱讲话几个亮点呢给大家看了。所以他先讲了这个东西，我们看一下。And so it's been pushed out to, I think, around 1.8 million vehicles, and we're seeing about half of the people using it. Alright， 他这边是讲说呢，他们的 FSD 这一段话是关于 FSD 的。FSD 现在可以用的车辆呢有 1.8 million。那因为他们推出了 30-day free trial， 所以有半数的这个车主呢已经在使用 FSD 了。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刚可以看到这份财报里面呢斜率这个训练的这个斜率上升的原因。Alright， so 这是第一个关于 FSD 的部分。Alright， 然后而且它是每个礼拜都在上升当中，这个使用量都在变多的。好，那第二点是 Cybercab， 它叫这个 Robot Taxi 叫做 Cybercab。OK， 所以就让大家联想到会不会 Robot Taxi 出来的这个车型会跟 Cybertruck 一样呢？你们觉得呢？不知道，反正它这个 Cybercab 是难得用的这个词汇。Alright， 那我们接着看第三个重点。第三个重点是这个。Alright， 他又重申了一遍他非常这个ambitious 的言论。他说 ，And I'll go back to something I said several years ago that in the future, gasoline cars that are not autonomous will be like riding a horse and using a flip phone。他说以后虽然我们现在面临的大环境对电动车可能不是太好，但他很坚信未来电动车一定会是市场的主流。那以后你在开这种燃油车，而且是没有自驾的燃油车感觉就像是你在骑马。或是你在用 Nokia 的手机，他就是这么的武断跟你说这件事情所以这几件事情都显现了他对 FSD 或是自驾这个信心啦。Alright， 那他也说明了一些特斯拉在这个领域的优势。Alright， so yeah。That's pretty much it。那最后，如果你要看估值的话，我今天没有要帮大家做 free cash flow 的估值。Alright， 那我直接让你们看的是，因为啦 ，free cash flow again， 你算不出一个可以 justify 现在股价的价格，所以你要看的是我上一支影片关于 FSD 做的估值。那很多人说 Robot Taxi 你怎么不估呢？原因是因为我现在不会估我不知道它的规模到底可以长成怎么样，我不敢乱猜所以 FSD 你们可以稍微去看一下上一支影片。那这边就是让你们看三个指标 ：Price to Sales Ratio。Price to Gross Profit， 还有 EV to EBITDA 这三个相对的估值指标呢，是在它近3年的这个比较低的区域所以特斯拉即便 4.66 的 Price to Sales 可能还是有点偏高，但是以特斯拉这家公司本身的这个历史而言呢，它算是在一个比较低的区域的所以这是估值给你们看。那最后我在结尾的时候会再 answer 一次。Is Tesla just a car company？ 你当然看这一页，你会觉得说它不是一个汽车公司，它是一个technology company， 对不对？我这个之前跟大家讲过，所以到底现在可不可以买特斯拉呢？我们来做个总结。Alright guys， 所以这份财报这样整份看下来，到底是及格还是不及格的呢？你客观来看一定是不及格嘛，因为所有的 revenue、earnings、margins、free cash flow， 你能够同比衰退的都衰退的，那环比衰退的也都衰退了，所以怎么会好呢？那你说整份财报没有任何亮点吗？它其实是有的，它成功的传达说它最新一款的便宜的车型要怎么制造，然后它也给你看了一些新的东西，比如说未来 Robot Taxi 它的轿车服务可能会长怎样，所有它在研发的 project 的这些 technologies。结合之后可能会是一个怎么样的愿景呢？它也是有视觉化的呈现给你看，所以它是有一些亮点在的。Alright， 那如果你问说特斯拉在 Q1 过后它还可以投资吗 ？Alright， 那你就要回归一个很基本的问题，就是说
Is Tesla just a car company? Is Tesla more than a car company? 那我觉得这个问题不太对，因为我跟大家讲过，我认为特斯拉已经很明显它是 more than a car company. The real question is how much more. 如果你认为说它只比福特或是 GM 啊稍微高科技一点点而已，那其实也没差多少，就是可以用比较低的成本生产车，就这样而已的话，那特斯拉显然没有任何投资的价值。在现在啊，特别是它这一季 free cash flow 烧了一大堆之后，它最近12个月 free cash flow 非常难看。你做 DCF 呢，完全没有办法 justify 它现在高的估值。但是如果你认为它是一家 technology company 的话，那就不一样了哦，因为我觉得它这些所有业务里面呢，比较被低估的可能是人造机器人，因为我看到网络上非常多的人他们在讨论这件事情，就是说人造机器人到底市场在哪里？你不会脑袋破掉，然后花100万去买一个机器人，然后去冰箱帮你拿可乐，或是买来帮你折衣服吧？没有这么智障吧，对不对？但是我真的觉得这还真的很难说呢，因为你不一定要在家里啊，你可以在工厂，你可以在医院，你可以在工地，因为我自己土木系出身的，公安事件一天到晚都在发生。他如果可以在工地 perform 的话，这会是一个很大的 plus。再加上啊，如果你在家，你请一个24小时的司机，一个月可能要7、8万，那一年可能也要100万，对不对？那所以你买一个机器人，不是要帮你开车啦，只是说它可以帮你做很多事情的话呢，你这个价值是见仁见智的啊。有些人可能觉得100万它是合理，所以我觉得这个市场呢它是在的。Alright， 那我觉得它是目前可能比较少人讨论的，因为 Elon Musk 直接干的 robot taxi， 直接干的 FSD， 对不对？所以 humanoid 反而是比较被忽略的一个 project。所以就回到我最一开始跟大家讲的，我觉得你投资特斯拉这个500 billion market cap 的公司呢，投资起来完全不像是一般投资这个大规模的公司的感觉，你像是投资一个天使投资，或者投资一家新创公司。那这个当然是好也有坏了啊。对，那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呢？你觉得特斯拉这期财报好吗？或是你觉得说呢，特斯拉这些愿景呢有机会实现吗？你会投资特斯拉吗？我很想看看大家的看法是什么，所以 absolutely leave a comment below。OK， 那这支影片差不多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如果你看完之后觉得有学到点东西，有获得点价值的话呢，记得帮我按个赞离开。真的，因为你这小小动作呢，有机会让更多的人呢可以看到这样有用的讯息，去帮助他们投资啊。所以何乐而不为呢？是不是？那如果你想要使用我刚拉图表用的呢，破音拉图表用的那个网站叫 Seeking Alpha， 你想要使用看看的话，那你可以用我的连结，可以获得7天免费的试阅。So definitely go ahead and check that out， 好不好？那差不多就这样了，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